天大的好消息！阿平的纯手工衣柜终于完工了，看起来还真有旧时代那种独特风格。阿平竟真的不花钱给家里又增添了一件漂亮的家具。我们知道上一期阿平已经把柜子的基本框架搭建完毕，爱干净的他还特意用抹布将框架擦得白白净净。阿平把那副简易框架费劲地搬回了屋里，他心里却清楚，这还远远没到收工的时候。可让他意外的是，一旁的小宝宝竟在哭闹声中困得睡着了。阿平用手背抹了把脸，汗水把他整张脸都浸得湿透透的。可就算这样，他也不敢停。宝宝睡着了，正是干活的空档，他从墙角抽出一块竹片，比划了几下，贴到框架边缘，认真测量，确认好尺寸后，再用锯子进行加工。像这样合适的竹片，他得处理出好几十块，才能把整个衣柜的框架严严实实包住。现在的成品家具是真贵，阿平囊中羞涩，也买不起，只能靠自己双手从零做起。只见阿平握着一把锋利的柴刀，对着每根竹子一丝不苟地劈开外皮，露出里面嫩而坚韧的竹肉。竹子筋骨硬，刀都得用上全力，汗珠不停从他额头滚落，可他连擦都没空擦。忙活半天后，他的体力明显跟不上了，动作越来越慢，嗓子干得像冒烟一样。他特别想停下来喝口凉水润润喉咙，可又担心一旦泄了劲儿，就很难再拾起来。照理说吧，阿平真该休息一会儿，这大夏天的，太阳毒得像火烤一样，万一扛不住中暑了，那可不是小事。毕竟家里就他一个大人照顾宝宝，一旦倒下了，后果根本不敢想。可就是这样，他依旧咬牙坚持着。阿平把一整捆竹片都处理好之后，便开始进入最关键的步骤。他弯下腰，将一根根竹片依次摆在衣柜的底框上，每一寸都要求的横平竖直，不能有半点错位，只有铺得端端正正，将来放衣物才不会受潮，也不会出现缝隙松动。铺好几片后，他又拿起锤子和钉子逐一敲牢。这种实木加竹片的结构不仅透气性好，牢固程度也比网上常见的木堂板衣柜强得多。木堂板不仅容易发霉，还可能释放甲醛，对孩子身体伤害可大着呢。他挑竹片的动作特别认真，每片竹片在他手里仿佛有了生命，被他稳稳地固定。这个衣柜没有金属装饰，也没有名贵木料，但它从头到尾都是阿平亲手打造的，每一寸都承载着他对宝宝的牵挂。随着一片片竹子被固定好，家里逐渐多出一股温暖的手作气息，这是阿平对生活的态度。衣柜完工后，宝宝的衣物终于有了一个干净的家。因为材料天然环保，阿平一点都不担心会对宝宝健康造成影响。一天忙碌下来，阿平终于把衣柜彻底做好了。接着他又从柜顶拿下一块旧窗帘布。大家还记得这块布吧？曾经在阿平生产时，为了遮挡隐私，他用的就是这块窗帘。如今宝宝长大了，窗帘有了新的使命，成为衣柜的防护布，挡住蚊虫灰尘，一举两得。阿平找来一根绳子，利落地固定在衣柜上，窗帘被他一拉，整整齐齐地盖好，一个朴素又实用的衣柜就这样诞生了。做完后，他悄悄看了眼正在熟睡的宝宝，确认小家伙还算安稳，这才放下心来开始收拾房间。阿平扫地的动作轻盈而利落，明显有洁癖属性的人，他的家只要他能看到的地方，一点垃圾都不能留。当天打造衣柜的木屑竹屑被他收拾得干干净净。